我差不多3个月了。做完手术差别很大，我以前一个晚上都要起来4、5次，现在一觉又到天亮。还有那以前喝酒睡觉时候都会头痛，现在都不会了。我比赛大概差不多改善有80%，还有以前会打呼会吵人家，现在都不会了。晚上我现在都不会打鼾了，大概差不多改善有80%，有影响很大。我以前睡8个小时，还有时候头会晕晕的，可能是氧气不够。现在我只要睡6个小时，就觉得就够了。我很满意我的手术，我非常谢谢陈医师还有身边的护士，让我改善了很多。我如果身边有朋友会打鼾，我会介绍来波士顿治疗。